2014年7月17日，阿姆斯特丹史基普机场，马来西亚航空的 MH17 航班正在为起飞做准备。这是一趟飞往吉隆坡的定期航班，共载有283名乘客和15名机组人员。直飞这趟航班的飞机是一架现代化的波音777客机，这是马来西亚航空的主力机型。飞机由2台劳斯莱斯发动机提供动力，并在最近接受了例行维护。执行这次长途航班的机组团队由4名飞行员组成，包括2名机长和2名副驾驶。飞行机组分班工作，以确保飞行团队在整个旅程中始终保持充沛精力。这是长时间飞行的标准操作程序。这些飞行员都是经验丰富的专业人士，每人累计的飞行时数都高达数千小时，其中包括大量波音777的操作经验。当地勤人员将货物装入货舱时，航班的最终登机通知已经发出。在航站楼内，乘客们整理好随身物品，准备登机。其中1名乘客拍下了停在登机口的波音777的照片。这张简单的快照在数小时内将成为全球新闻的焦点。当天中午过后， MH17 航班的最后准备工作完成，机组人员进行了飞行前检查，确认燃油量、天气状况以及飞行计划。飞机装载了46吨燃油，所有系统均被确认正常。按照飞行计划，航班将遵循标准的出发路线向东南爬升。这条航线穿越了一个充满紧张局势的地区。从2014年4月开始，顿巴斯地区，包括顿涅茨克和卢甘斯克，陷入了武装冲突之中。亲俄分裂分子和乌克兰政府军进行了激烈交火，包括炮击、空袭以及该地区的迅速军事化。在这一地区，战线时有变化，一些城镇和村庄的控制权也会不断易手。在冲突中，双方都使用了重型武器，而对于分裂分子来说，防空系统是他们武器库中的关键组成部分。针对这一局势，乌克兰关闭了32000英尺以下的空域，但根据国际航空指南，32000英尺以上的空域仍被认为是安全的。在这种高度，大多数地对空导弹系统被认为不构成重大威胁。尽管空域被认为安全，但许多航空公司，包括英国航空和法航等主要航空公司，选择避开乌克兰这一地区。而马来西亚航空及其他几家航空公司在评估后继续使用这条航线，认为其是安全的。然而，正如我们即将看到的，这种安全的假设将在瞬间被打破，使一趟再普通不过的航班将变成无法想象的悲剧。当地时间12点13分 ，MH17 航班开始滑行至36C 跑道。18分钟后，飞机升空，开始向东南方向爬升，飞往马来西亚。飞机从阿姆斯特丹北部起飞，遵循标准仪表出发路线，向东南方向飞向德国。在跨越赫德边境后，飞机爬升至25000英尺，继续飞向波兰。这趟旅程的早期阶段一切平稳，机组人员监控仪表，与空中交通管制员保持通信，并接收关于天气和交通状况的更新。在客舱内，乘客们逐渐安顿下来，有些人开始使用机上娱乐系统，有些人阅读、打盹或者享用乘务员提供的简餐。航班继续前行，飞越波兰，按计划进入乌克兰领空，接近利沃夫，随后朝着下一个航点第聂伯前进。